今日早起，咱先来关心监察院秘书长李俊毅最近因为用公务车载伊的狗仔去宠物美容，引起公器私用的争议。张辉已经甲监察院副院长李鸿钧请示核准，而且即时生效。落车要摕餐点的是监察院秘书长李俊毅的秘书室人员。 互人翕到坐公务车去摕餐点，直接送去李俊毅的徛家，尾啊，阁互人逼讲用公务车接送伊的狗去天幕沙龙，连续两件公器私用的代志，甲年初法官有算无够用的讲法引起争议。那现在，如果我们今年这些预算是这样砍的话，那我们政治现金这个案能不能结案？我们不晓得。 监察院秘书长李俊毅昨讲，最近因为对公务车使用的代志是想了无够周全，便于行事，无达到职务所应该有的高度廉洁的标准。优负个人所托，甲监察院请务阶段性的任务告一段落了，已经向监察院副院长李鸿钧请示核准，随生效。不过，监委苏丽萍、林孝阳也拢被逼讲用公务车处理私事，外界关心监察院是不是立案调查。 这个是涉及事务，要怎么立案调查，我不是很清楚。对于这件事情，我们也是看公告，所以知道的不会比各位多太多。立法院司法甲法制委员会今仔日排定防制公务员渎职专部，原本的目标就是李俊毅。民众党主席吴国昌讲，李俊毅请示是监察院长尾求生，对廉政标准这么低，互人无法度认同。国民党立法院总调卜君奇讲。 李俊毅证明，监察院唔知影民间的疾苦，无存在价值加必要。公司新闻采访报道。